赚钱效应引发人性的贪婪啊，亏钱效应引发人性的恐慌。当市场情绪非常好的时候呢，消息引发题材的利好会推动股价啊上涨。由于投资者担心市场会进一步恶化啊，侧重逢高出货。倘若市场氛围非常好，消息引发利好会助推股价涨得更快，乌合之众呢会蜂拥而至，生怕拿不到筹码而错失机会。因此市场情绪好的时候相对操作就安全。那如何判断赚钱效应的好坏呢？这个是重点，主要看连板成功失败的数量以及市场的空间高度。倘若龙头板块下跌的个股啊开始出现大面积下跌，最高打板的都是失败，这就是市场情绪非常差劲的时候。很多短线的好手呢，败就败在亏钱周期，亏钱了还急于翻本，在下跌周期胡乱的操作仪器啊，错上加错，后果就是账户大面积亏损。那操作呢一定要掌握节奏，行情好的时候呢多操作，一旦行情变坏一定要管住手，防守才能活得久，活得更稳。